10月21日是邓伦29岁的生日，邓伦晒出生日现场照，照片中粉丝来信堆满箱子，邓伦配文29平安顺遂。工作室也还晒出了一组邓伦生日宴会的现场照片，画面中的邓伦身穿黑色卫衣搭配黑色的休闲裤，一身黑的造型走的是韩系风格，宽松的版型穿起来很休闲舒适，打造一种慵懒随性风，脚踩着白色的运动鞋为造型增添亮点，充满时尚感，从而不会显得沉闷。这次造型让他看起来十分酷炫帅气，邓伦梳着个性的发型显得相当的帅气，露出精致的五官，优越的眉骨和下颚线，满满的少年感更是扑面而来，真是让人心动不已。生日宴会现场也布满了气球，还有一个特别有意义的视频，上面还有邓伦的卡通人物，而他在欣赏工作人员为自己准备的蛋糕时，脸上也露出了灿烂的笑容，显得更加的帅气迷人了。更多时尚资讯，欢迎订阅时尚风向标。